早上打开窗，虽然没有阳光，但雾气让整个画面很柔和。中间那座教堂反而成了最突出的亮点。像往常一样，我们来到 Waingan 火车站。每天在这里等火车的时候，都会顺便拍几张照片。我们先搭火车到 Lauterbrunnen， 基本上很多景点都要在这里转车，算是一个必经的中转站。同样是在火车上，今天的风景因为起雾，跟昨天的晴天完全不一样。你更喜欢哪一种？我们从这边打算走红色的路线来这里，然后经过这个河，走一小段河，然后进回去里面看 waterfall， 这边 waterfall， 然后来这边，然后大巴士出来。我们现在是从 Lauterbrunnen 走去 Stekeborg 的方向，然后会经过好几个 waterfall。我们看到这个路牌上说去 Traumbach Waterfall 了，这就是入口。然后看到那个教堂和这边开始走。早上起来还没有睡醒的话哦，在这边听一下河水声，讲不醒都很难啊。哎，我们到了第一个 waterfall 叫 Staubach， 其实就这样子而已，也不是特别澎湃。要不要爬？爬！要吗？真的啊？有72个 waterfall 了哎！哎！啊！我已经把我的外套脱掉了，热啊热啊热，好邪啊！我们现在要爬上去看 Staubach 瀑布。平时都是从下面看瀑布，这还是我第一次可以走进去，从里面感受瀑布。又要把衣服穿上去了，因为会湿。走吧。我们已经去到尽头了啊！从瀑布下来后，我们在下面看到一个卖热饮的小摊，忍不住买了一杯热巧克力，刚好暖暖身体。热巧克力，到我。哇，又冷绿。我们继续往前走，感觉1个小时应该走不完了，因为我们去waterfall要爬上去的。又看到牛了，我老板忙着拍牛，有什么好拍的？看都不看了。我们看到很多辣嘛，从 Staubach 走到 Traumbach 的这段路其实风景很好，一路都很漂亮，走着走着完全不会觉得累，反而还挺享受的。太阳出来了，好晒呀！继续走的话呢，就是去 Stekeborg。我们现在去 Traumbach Waterfall， 所以转左这边有一个路牌。到口渴的话，这边可以喝水。
可以 refill 你的 water bottle。这边应该是山泉水，应该是安全的了哈。地图告诉我们呢是1个小时来这边，可是我们走了2个小时。可是我们是走得很慢，又停下来拍照，又有坐下来休息，然后又有吃点零食，所以2个小时。这里的入场券是16块一个人 ，half fare、Swiss pass 全部是没有扣的，好贵啊！我们这个票呢是包括电梯上去的，所以我们打算电梯上，然后走路下来。这边是有楼梯的，好吃。Tramerbach 瀑布其实是由冰川融水在山体内部冲刷形成的，一共有好几层瀑布藏在山里面，水流在狭窄的峡谷里冲下来，声音很大，整个空间很震撼。这些水流从高处一路冲下来，经过岩石长时间侵蚀，才形成现在这样的地形。走进去的时候，是一路深入峡谷里面，不断往更里面走，每走一段都会看到不同角度的瀑布，有时候就在你旁边冲下来，那种震撼感真的很强。从来没有试过去waterfall啊，现在在山东的，体验很不错一下，很特别。走出洞穴后，我们慢慢往下走，想从外面再看看整个瀑布的样子。阳光一照，瀑布变得更有气势，看起来很震撼。我觉得第一个 waterfall 呢，虽然它不是很美，可是那体验也是很不错，因为你要钻那个山洞，然后它的路是不是 well maintained 的，不是像这个 Tramerbach 这样子，它会有阶梯啊，所以我觉得2个感觉体验都很不一样。就是重点不是在看 waterfall， 是体验那个过程。Tramerbach 出口这边刚好有一家咖啡馆，正好让我们休息一下，吃个午餐。我跟他说，budget是20块以下一个人，而且最好就是一开始我们本来打算吃那种超市买的三文治，也是差不多10块钱以下。后来我们看咖啡不如太饿了，我说可以20块以下，结果他一叫一个 sausage 呢，25块一个人一份，所以我逼着拿一个比较便宜的，再把那个 cost 拉回平均一点。我们现在景色是不是很美呢？好了，用餐了，好饿啊！然后一份香肠。一个croissant一个底色加起来差不多35块，所以其实还算 OK 啦，不算太贵。我们又再次来到 Interlaken， 不过这一次是为了去 Haarderkolm。从 Interlaken 走到缆车站，搭一个10分钟的登山缆车就可以上去了。排队坐 funicular 上 Haarderkolm 19块来回一个人，超夸张，排长龙，看吗？好了，我们终于进了 funicular。从 Haarderkolm 看下去，整片景色真的很开阔，2片湖水呈现出很漂亮的蓝绿色，配上小镇和山谷，画面特别清爽。站在观景台上往下看，会有一种很震撼的感觉。Interlaken 是一个非常热门的滑翔伞地点，经常可以看到天空中满是滑翔伞。山顶的餐厅设计很有特色，像一座小城堡一样。我们本来想坐下来喝点东西，但外面靠栏杆，看景最好的位置都被坐满了。Haarderkolm 海拔大约在1323米，
从这里可以俯瞰整个 Interlaken， 眼前就是2片很有名的湖 ，Twin Lake 和 Brians Lake， 颜色都非常漂亮。这座山呢，是我们去过那么多个最 commercialize 最多人的一个，然后缆车都起码要排2轮才进到去，所以风景是很美，可是最美的景呢都被那个餐厅包了，所以除非你在那边吃饭，不然的话你是没有一个很好的椅子，然后可以给你坐在那边看着风景，然后休息或者是野餐的。重点是呢，那个缆车呢又半小时才一趟。所以如果你要等2轮的话，就等于要1个小时，所以自己看着办啊。这座山看的景是有点不一样了，因为它看的不只是雪山，还有湖景，跟我们之前去的其他山看雪山比较多。还有那叫什么？有点无聊，没事情做，这边看湖、看雪山。要下山的时候才发现，又要排长队坐缆车，有点崩溃。早知道那个缆车买来回也不是比较便宜的话，应该买单程上来，再决定要走下去还是缆车下，因为缆车其实是要排队，然后1趟2趟搞不好也进不去，所以如果你走下去的话，一个小时多，搞不好还比较快到山下。终于轮到我们坐缆车下山了，明明刚刚在山顶已经看过最好的风景了。为什么大家，包括我自己，还是忍不住一直拿手机拍？我们在湖边随便走走，放松一下，还看到几只鸭子在水边晃来晃去。湖水看起来又清又凉，连旁边的狗都忍不住跳进去泡一泡。我刚才看到，我真的是以为是猪肉来的，不敢吃，以为是猪皮啊，还好是 potato， 只是 bacon flavor 而已。好吃，这个是推荐给那些怕吃培根肥的人哦，可是又想吃培根的味道哦，这个是好了。我们慢慢走回 Interlaken， 再坐火车回 Wangen， 结束今天的行程。回到酒店，我的登山鞋鞋底竟然掉了，只能先用强力胶临时粘一下。明天要挑战 Jungfraujoch， 在冰雪世界里继续探索。除了看那种一望无际的雪景，我们还会走进 Ice Palace， 看里面的冰雕。听说里面全部都是用冰打造的。另外也想试试看滑雪橇和雪地滑圈。我们下一集再见。